大家好，我是王波。听完我同组这3位中年朋友的讲述，我真的觉得我太幸运了，活这么长时间，没有创业，没有孩子，甚至还拥有第一段婚姻。人类学的奇迹，我简直。但我现在最近也有我自己的问题啊，我最近开始沉迷游戏了，而且很丢人，我沉迷的不是什么正经游戏，就是那种你刷短视频刷着刷着会刷到的弱智小游戏，就是那个开局就送黄金装备，一刀下去99999，是吧？我跟你说啊，刚开始我也觉得，我说什么东西就师兄弟就来砍我，这玩意儿怎么会有人玩，对不对？玩着玩着发现挺好玩的，是不是兄弟？怎么不早点来砍我啊？这是。而且刚开始玩的时候觉得很丢人嘛，我就鬼鬼祟祟的，别人一看到我手机我就赶紧锁屏，是吧？时间长了，我老婆都开始怀疑我，你是不是外边有人了？我说有什么人？都是兄弟，那是。但我发现，游戏是一步一步降低人的底线的。你看，我最开始肯定不好意思让别人知道，是吧？打着打着打不过了，他跟我说分享给好友能获得钻石。我内心就天人交战，是吧？犹豫半天，我发给广志，我说那个是兄弟就帮哥点一下。广志说哥你来晚了，呼兰哥已经让我帮他点过了。我说行吧行吧，也是好事是吧？呼兰带你玩这个总比带你炒股强。而且游戏里是什么样？就是你看广告可以复活。我发现我人生里从来没有那么喜欢过看广告。后来我都抱怨，凭什么这个游戏一天只能看10次广告，是吧？然后广志过来说：“哥，你可以充钱。”我说：“充钱是可以复活吗？”他说：“不是，但是充钱一天可以多看10次广告。”反正最后就是两头充钱，你知道吧？在视频网站里充了会员，跳过的广告一个一个全都亲手看回来了。我发现他这个机制就是利用人性的弱点，是吧？他要跟我说随便看，我也不太想看。但是跟我说一天只能看10次，我充钱也想看，是吧？就像我们这个天花板舞台，你们知道怎么回事是吧？在这上来下去的，搁在工地这个就叫升降机。但是现在跟我说是荣誉是吧？不是随便谁都能上的，我就好想得到它，对吧？以前你问我讲脱口秀目标是什么，我说当大王开专场，现在只有一个目标，坐这个敞篷大电梯。而且也是因为沉迷游戏嘛，就没什么时间干别的，是吧？但是有一点很尴尬，你知道我这些朋友，他们好多人都总觉得我是那种爱读书的人，老问我最近在看啥书，是吧？我就特别尴尬，我说哎呀呀，最近也忙是吧？书我就随便看点那种小的那种小小的红书啊。那现在确实也不看书，真的不看书，就最多就手机什么微信读书这些 APP 上看一看，是吧？我很喜欢微信读书，有一点很好，我觉得它是一个很有礼貌的 APP。你想，每年到了年底，各种 APP 都让你去朋友圈分享那个年终总结，是吧？你今年听了多少歌，跑了多少步，看了多少电影。微信读书从来不这么做，是吧？因为他知道分享出来很难看的。干嘛呢，是吧？今年你打开了243次微信读书，每次停留了3分钟。你喜欢的一定是《红楼梦》的第1页，是吧？因为你看了15次都没舍得翻过去，是吧？但是7月9号那天晚上对你来说一定很特别，是吧？因为你读《重生之我在大明当皇妃》读到了凌晨5点。所以我觉得微信读书它最好的就是诚实，是吧？人家谜底就在谜面上。微信读书你就微微的相信自己在读书就可以了。我现在也不看书了，就是在短视频里，是吧？一不小心就把书读了。我发现短视频里现在就没有晦涩难懂的书。我小时候根本看不懂什么《红楼梦》，我现在发现好简单啊，就是有个女人叫小美，她前世是一棵绛珠仙草，还有个男人叫小帅，是吧？小帅爱上了小美，但小帅娶了别人，是吧？小美一伤心，哭着就把花埋了，最后所有人都死了。《红楼梦》就是这样一本书，告诉我们世事无常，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命运，不必强求。但是自热火锅的价格我已经帮大家打下来了，链接就在评论区。我发现短视频就是能解构一切的东西啊！我现在在短视频上已经读完了《红楼梦》啊，弄懂了哥德巴赫猜想，还顺便学会了好几十种早餐，全家都爱吃。我经常刷着刷着就感觉，哎呀，不行了，今天已经学会太多东西了，彻底学到位了。
接下来3个小时只能全看小姐姐跳舞了。所以今天我很感谢大家愿意看完我这段表演，毕竟同样的时间，你已经能在短视频上看完2遍《红楼梦》了。这一点上，脱口秀比《红楼梦》幸运，当然也是我们的不幸。谢谢大家。Hello， 大家好，我是 Rock。时间过得真快啊！我想想5年前我第一次参加脱口秀大会，那时候的竞争远远没有现在这么激烈。你知道那时候我还是整个效果文化唯一一个离婚的人。有人问过我，说离婚之后家里还会催婚吗？不催了，再也不催了，因为他们现在都是直接催我生孩子。去年我弟生了小孩，然后过年回去呢，这一家人就围着这个小孩参观他，挨个的抱，然后这抱起来，给下一个，接过来，下一个。那个场面就特别像一场奥运火炬的传递啊，就象征着我们这个家族的火种啊，是吧？惺惺相传。那一瞬间，你知道吗？我就觉得这太可怕了。然后他传着传着，就到了我面前。我特别害怕抱小孩啊，我不敢，我怕伤着他。但是当时那个氛围就已经变成一家人围着我，等我抱这个小孩啊。我就感觉我当时要是敢说不抱，那就代表着我要公然让这个家的香火今天就断在我这儿。然后我就听见我爸从牙缝里挤出2个字：抱抱。所以没办法，我就只好起身抱了抱我爸，然后走了。但他没有放过我，你知道吗？他们就在我旁边跟那个小孩说话，但说那些话怎么听都像是给我说的。你看这是谁呀？这是大爷。大爷在哪儿？大爷在上海。大爷一个人在上海。大爷都快40了，一个人在上海搞笑。你知道吗？知道吗？听说呀，他还不是最搞笑的。他们公司那些人一个比一个搞笑。压力特别大，你知道吗？就是其实这事儿我自己也着急啊。会有朋友安慰我说：“不用怕，男人40一枝花，年纪越大越增值。”我说：“是吗？增值？那为什么大家不把手里的这些基金股票都卖了，买入一些老男人？一见面炫耀说看看我这个，最近刚入了一支老男人混合定投 C， 那叫一个稳健。真要这样的话，我就觉得那这呼兰李诞一天到晚还研究什么股票买我呀！我这事业、家庭、健康一塌糊涂正是抄底的好时候今年40，明年就涨到50了。其实这事儿就是大家都一样，年纪越大选择越少，而且你知道现在谈个恋爱太难了，太多噪音。有网上各种的这种所谓情感博主是吧？每天在那儿标榜什么清醒，劝别人要少谈恋爱，还有这些人会骂那种恋爱综艺里的女嘉宾，说人恋爱脑。我就觉得你管得着吗？你换个角度想想，人家都去恋爱综艺了，不用恋爱脑，用什么脑这就好像一个长跑运动员都参加马拉松了他跳出来说你竟然用腿，不然呢？我就想当恋爱脑但我这个年纪就是已经很难了，很难了。所以我看到现在的年轻人不好好谈恋爱，我作为一个中年人，我很生气
啊？你知道中年人谈恋爱多难吗？你们年轻人做什么都可以浪漫，你们可以屋顶告白，对吧？大喊大叫啊，又浪漫又扰民。但你想一想，我这样一个落魄的中年人，如果出现在了屋顶，是不是还没开始告白，警察就来了啊？不要冲动，大盘今天涨了，涨了啊，涨了啊！你没抄底吗？我说抄什么底啊？我就是底。你们知道我最羡慕年轻人什么吗？我最羡慕的就是你们还可以轻易的说出“我爱你”。你知道我这个年纪的中年人，我经历了这些，我现在要说出这3个字对我来说代表什么吗？那代表着我基本就要在心里又一次准备好和眼前这个人平分家产。前2天我又受到了致命一击啊！我妈给我发来了一张照片，里边是一个小婴儿，但不是我弟那个。我说怎么这么快又生一个呀？她说不是啊，这个是之前跟你相亲那个对象的，人家已经结婚生子了啊！你看看，当时你要是答应了，这个就是你的。谢谢大家，我说了。大家好，我是蛋卷。我是一个餐饮从业者，之前是做连锁寿司店的。其实做了快10年餐饮，我大学也不是学的这个，我本科是学的动物医学，研究生呢是没有考上。虽然我12年开第1家店的时候就亏了3万多，但我还是陆续又开了好几家。因为当时我觉得亏钱的原因是规模太小，最终欠了一屁股债，搞得家里面这几年经济压力其实非常大。我爸90几年就多次创业，关于失败，他倒是常说30年河东，30年河西。他30年河东刚结束，又赶上我30年河东，感觉我们家就定居在了河东。这些磨难也塑造了我坚强的妈妈。我妈是一个数学高级教师，教学水平在当地还小有名气。我爸很少给我打电话，有一天晚上11点多还打电话过来骂我：“你妈50多岁的人了，为了帮你多还一点钱，这么晚还在外面打牌。”其实30多岁还要自己父母帮忙还钱，我内心真的也十分愧疚。有时候我也跟我老婆说，能不能让你爸妈也想想办法。说起来很轻松，这2年我焦虑痛苦的时候也非常多，加上身边还有一些朋友被诊断出抑郁症，月初我也去看医生，被诊断出脂肪肝。很感恩，在我最困难、最低谷的这2年，我老婆也不离不弃，跟我感情依旧非常好，所以一直以来我都很乐观。也因为我一直以来的这份乐观，我岳父得了抑郁症。凭借餐饮经验，我19年其实去了一家互联网巨头旗下的外卖平台工作，负责一些连锁餐饮品牌的运营。心情很复杂，我当年的竞争对手今年遇到了很大的困难，向我寻求帮助。我看了他们近1年的营业数据，告诉他，你们目前最大的问题就是规模太小。
我还告诉他，资金困难的时候，一定不要忘记寻求家人的帮助。父母永远是你坚强的后盾。我有一个朋友，之前遇到的问题跟你差不多。现在过得可好了。我踏踏实实工作了3年，钱也还得差不多了。6月份脱口秀大会通知我入围比赛。说实话，当时很兴奋，有一种自己即将走上人生巅峰的感觉。要知道，上一次有这样的感觉，还是12年我刚开店的时候。这次请不到假，我辞职也来了。我妈说了，别怕输，大不了我打牌养你。谢谢大家。好的，大家好，我是韦大爷。哎呀，我有一个女儿，但是我现在发现我女儿不是很快乐。在她刚2岁的时候，就有朋友推荐我，让我给我孩子报什么早教班，里面有一项是教会孩子背圆周率。2岁呀，孩子还没有派大呢。还有什么游泳课，让爸妈陪着1、2岁的孩子学游泳。半年过去了，孩子没学会，我现在游得可快了。这我就想啊，爸妈跟在旁边，孩子学游泳，孩子怎么可能会学会啊？没听说过那句话吗？父母在，不远游。我更不能理解的是，现在还有什么情商课，3、4岁的孩子就可以上，2万多块钱。老实说啊，这个就是从小培养孩子成为社牛啊，社交达人啊，不做社恐。你就想想你生活中有没有这样的社牛朋友啊？我脑子里只想起了一个人，徐志胜。老师就在那说呢，你想到了没有啊？你的女儿长大之后就是他的样子。我不想让我的孩子去上这些课，不是因为钱啊，不全是啊。我想让我的孩子有一个快乐的童年，真的。我跟我老婆就一商量，决定在今年暑假把我的孩子送回到我的老家去，让他接受最朴素的教育。我的老家在北方的一个小县城，我的童年就是在那儿过的。我小时候非常简单，非常快乐。我每天就是特别简单的，就是跟我姐姐他们一起跳皮筋儿，一头拴树上，一头拴我身上。他们一跳跳一天啊，我每天过着2点一线的生活。后来丢沙包，沙包里面放的都是玉米粒啊，我姐他们拿沙包丢我，打在身上可疼了，啪！但是这个游戏特别促进孩子的成长发育，我不到5岁就开始换牙了。就是你的家乡会给你很多的惊喜。我在上海迪士尼排了2次队，没有给我女儿买到的玲娜贝尔。我在老家赶集的时候买到了。买熊大熊二送玲娜贝尔。哎，回去之后，我孩子第一次在院子里看到了鹅，我非常的喜欢。我妈一看孩子喜欢鹅，当天晚上就把鹅给炖了。鹅到死都没有想明白啊，下午相处的不是很愉快吗？真的，我爸妈知道孩子喜欢这种小动物啊，第2天就说带我们去县城的动物园去逛一逛。我之前也没有去过，新开的，我说行去吧。然后我买票的时候就发现，就是动物园的门票只需要10块钱。我说10块钱的动物园门票，我不会在里面看到狗吧？进去之后发现我还是想多了，狗都没有。你们逛过家禽市场吗？这就是里面任何一个动物，我妈都会炖。然后我孩子想进动物园，想看老虎，老虎没有；想看大象，大象没有；想看狮子，狮子没有。真的，我妈给他的解释你也想象不到。我妈给孩子的解释是说啊，想看老虎啊，哈哈，老虎它灭绝了。
狮子灭绝了，大象灭绝了。我说妈，你比大自然可残酷多了啊！这么一会儿灭绝仨了。我说妈，咱耐心一点啊，咱得配合孩子，不能这么吓唬孩子。我妈学的也很快，过了一会儿，孩子想看长颈鹿，我妈就说啊，想看长颈鹿啊，长颈鹿啊，它吃树叶去了。我孩子就问奶奶，那我们为什么不吃树叶呢？谁说的呀？奶奶小时候也吃过树叶。啊，那现在我为什么没见到你们吃过呢？啊，你想看吗？想看，一会儿我让你爸吃给你看。我赶紧把孩子拉过来了，我说想看长颈鹿是吗？我告诉你孩子，长颈鹿它灭绝了。我说别聊了，再聊一会儿你爸也灭绝了。我孩子现在比之前开心多了。真的有人就问我说：“韦大爷，你把孩子送回老家，每天这么玩，你不怕你的孩子输在起跑线上吗？”说实话啊，怕。但是我更怕我的孩子不记得这个起跑线。我就跟我孩子说，家乡才是你真正的起跑线。我跟他说完之后，我孩子也真记住了。现在别人问他啊，你老家哪的？他都会说啊，我是河北起跑线的。谢谢大家，我是韦大爷。来，咱们看看观战间的预测。蛋卷，韦大爷、杨波和Rock 这儿人多，但杨丽好像不好意思承认自己在这儿。庞博，嗨，没有了，我也是替 Rock 开心。而且庞博观察的那个我也观察到了，因为他原来是一个太难受的人了。你看他上台，都觉得对他其实是一种，有的时候是一种折磨，但现在看着就很开心。看杨笠评价 Rock 死去的 CP 突然攻击我。来，我们看看那个支持庞博的。我们也觉得人不能太胖了。毛豆本来也想过来的，走不过来。其实他也支持庞博。对。好的，谢谢观战间的朋友们。来，让我们看一下最终的票数。首先来看一下蛋卷的得票情况。蛋卷的风格很特别，就是他那种冷冷的幽默，就让人觉得挺巧的。123票。我们来看一下韦大爷。就韦大爷这一次的内容也是他讲自己的好玩的事儿居多，就是你讲好玩的事儿，就是容易很难带入观众，就观众可能跟你不是特别的同频。138票。我们来看一下 Rock 和庞博两位最终的得票情况。庞博就是一如既往的稳定，梗非常的密，因为庞博在准备脱口秀的时候是有种像做数学、做科学的那种感觉，就是必须在哪个地方要有几个梗，所以他都是非常精心的设计的。我觉得 Rock 今天这一段非常的惊艳。Rock 这段表演跟他之前比的话，我比较喜欢他今天这种状态。Rock 现在应该是挺开心的，就是在这种开心的状态下写出来的东西就是好。163，哇！选你们的时候就猜到这个结果了。没问题。我们恭喜 Rock 163票，庞博180票，晋级成功，进入晋级区。来，这样好热啊，好热。很可惜。来，没，不可惜。到成都来，到成都来一次。好吧。老庞他是第一季拿的大王了，然后后来其实每次的成绩都很不错。这个不光是坚持，我觉得他这个事情是非常艰难的，而且他状态一直都很稳，这个是很难的事情。我其实一直很羡慕老庞的这种稳定和坚持。感觉自己在表演上还是上台整个的状态有一点虚，
从子浩开始，后边的人劲儿都很大，那个你不使劲儿很难接，所以我整个就需要把自己再调起来一个级别的能量，但可能我觉得调整的不是特别好，所以还是会觉得有点虚。Rock 就是因为你知道他曾经的那种纠结，但是你看到他稳稳当当的把自己的这段表演说完了，很替他开心。来，蛋卷，就其实我没什么，我其实第一次能够走第2轮，我已经很开心了。我觉得而且很开心在这里认识了很多厉害的朋友。希望大家下来有空到成都过载喜剧演出吧。好，你平时也在那儿演？对，我平常也在成都，然后至少你们过来吃饭什么的，找我安排就可以。得嘞，谢谢蛋卷，韦大爷去长沙找你是吧？就当长沙随便找。我之前选这一组的时候，其实我就预想到最后的结果了，但是还是想打一打，因为我去年就是从长沙就是搬到上海，我就是因为我身上有很多身份，我是个俱乐部老板，然后我又是在效果文化做运营工作，然后是飞行主理人，但是我最想做的一个角色标签就是我想还是成为一个好的演员。然后就去了上海，然后今年的确比去年准备的要充分一点，但是还是没有做到特别好，所以说我还是会继续努力的。明年我还会再来，大家可以去看我的线下演出，我的线下比线上好笑一些，谢谢大家，谢谢。嗨，真的，这一点我可以替韦大爷担保，真的很好笑。谢谢蛋卷，谢谢韦大爷，明年再见，谢谢。好的，谢谢大家。你说不遗憾，那肯定多少也有点突破自己，照亮他人。就是当时是为什么要写这句话？因为我觉得这句话就是比较准确，能概括我现在所做的工作。我做脱口秀演员，我必须要突破自己，在这个节目上能够多走一点，还要去发现，去更多的好的演员，能够带大家来到这个舞台上。像今年黄大妈也来到这个舞台上，我觉得这就是我今年最开心的事儿。就希望明年能有更多的朋友来参加脱口秀大会，哪怕打不过他们，但是我也觉得很开心。